挖了这么久，感觉好困呀，那我先休息一会儿吧。老旧的游乐设施一定要及时拆掉，不然很容易出现问题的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开始工作吧。不行，这些游乐设施都太老旧了，我要找人把它们都拆掉，重新修建。喂，是挖掘机吗？游乐场里的游乐设施需要翻新了，现在麻烦你把它们都拆掉。那游乐场都清理干净了吗？不会有人在了吧？有人在的话，很容易出现事故的。放心吧，我已经把游乐场的大门关上了。你快点过来吧。太好了，这里一个人都没有，那我可以玩到尽兴了。我一定是最帅的飞行员。玩了这么久，感觉好困呀，那我先休息一会儿吧。老旧的游乐设施一定要及时拆掉，不然很容易出现问题的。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开始工作吧。那边的游戏设施也需要拆除，我们一起过去吧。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呀？是谁呀？真奇怪，我好像听到了乔治的声音，难道是我出现幻觉了吗？救命呀！谁来帮帮我呀？天哪，竟然真的是乔治！乔治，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呀？今天游乐园关门了，我是偷偷溜进来的，一不小心就在这里睡着了。好了，一会儿再说这些吧，我先把你救出来吧。我终于得救了，挖掘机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，只不过你以后不要再做这么危险的事情了。